三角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《黑暗灵魂三》。好，我的练功方式就是从这个萤火起来之后，这样冲下去，杀另一只老鼠，然后杀两只小老鼠。最好我其实有拿这个鞭子打小老鼠的时候比较好用。那这样子大概5×16嘛，30秒钟可以来回一遍，所以速度约是上次的2倍。现在一边看一集动画，然后一边就把我练到40等了，升了6等。不至于没有办法赢了。不好打，这样我光是要到那边就很辛苦了。对啊，我跑就好啦，我干嘛硬要跟他们打嘞？我如果目标是要去挑战那一只的话，我干嘛硬要跟他们打嘞？好快，好快！所以可能还是打一下比较好。
的速度好快啊，好多，怎么这么多？等一下，这是发生什么事？这么大只应该追不上我了。我不太会打这种动物型的。动作太快了，根本没有空跟我练。办法可以攻略他呢。
游戏真的很虐斗志士，就要重复打很多次。对啊，你这样就是整个重来。我是还蛮喜欢这种的，可能我比较有病。一下，如果躲掉的话，就可以再喝水了。对啊，猜不透攻击模式，现在知道他大概砍两下会休息。但是它的不同种攻击方式好像没有固定。Thank you.
的时候也不是说这么容易可以。哎呀！那给他打而已啊。耶！做掉啊！拿到一把直剑。哇！很不错啊，平均的两力量跟敏捷都是低，一二四，换这个的话对我来说好像太重了，我暂时没有办法换。我这样呢，把不必要的都给它拿掉，好，少一把弩就可以了。新武器，耶！我这边有一个萤火，国际品之路。宝物，哎，快还没变完之前，太贱啦！居然还会这样变身。这把好用哎，砍砍砍！喜欢，这样好好用哦，等一下啊、哦、先回去看一下这边，全有无畏狙击点哦，我懂他狙击点的意思，好，足够的箭矢的话，
是不错的方法，但是似乎不太适合现在没有什么见识的我。我乖乖下来吧。山贼府，哦，这下面还有啊。好硬哦，那家伙砍了好多下哎，一整套山贼衣。刚刚那家伙是山贼就对了，看好不好？好像不错哦。而且重量也低，哎，不对，重量低的代价就是各种数值下降。这个油比较好。没有比较好，唯一一个没有比较好的就是衣服，原本的铠甲比较好，可是铠甲超重，算了，改成山贼整套好了。哇，不错看嘞，其实把它再近看一点。我觉得脸脏脏的，跟我创脚的时候比起来脏了不少。我来当山贼咯。哦，这里还有东西，成对山贼短刀。比我最开始的小短刀弱，我来看看他的攻击有没有什么不太一样。可是他说成对，他也没有真的成对啊。他没有真的成对啊，他只有一把。哦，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哦，前进。看啊，双刀！我刚刚走到哪？这边嘛。动作变好慢，因为我太重。先换掉啊，还是再把它建好用。还没追，不见就算了。
看起来很惨，有吗？细节攻击力跟攻击速度好像比较强一些。哎，这就不打，不行了。只有360哎，真的好好丰富的经验值哦。这样是打不赢老者的 ，No， 老者是谁？为什么我打不赢？帮忙按个喜欢，分享出去，订阅千鸟熊频道，获得最新的影片资讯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